都要好几年的那个圣诞节都用复制贴上了，真是的。好啦，开局应该是追我，我们先来赶快做一下路吧。守夜人哦，OK， 就是要你这样做，你不懂啊？不秀，有风窗。我操！阿内。嘿嘿，重新跳吧你。移形哦。push。吸吸吸吸吸，一直吸吸吸。OK。哎呀哎呀，但是速度有点不够了。好了，三台的，三台多。他那个移形好像没有完全去注意我到底有没有跨窗，就直接穿了。说真的，好，他应该有看懂。对吧，因为他是移形的嘛，没办法像闪现那样直接把我秒带掉。来啦来啦，已经有人在小门那边修机了，快点来啦。你再让他囤风点欸大哥。没关系，慢慢来。你要囤风点吗？还故意先踩了嘞。好，开。你坐路，有我坐路屌吗？你说说。傻孩子。有没有地窖啊？好像没地窖啊。啊！哎、欸、嘿嘿嘿嘿！我以为他会穿回去嘞。哎，有地窖的样子哎。哦，没有，我听错，是他的风声，是他的风声，好像、好像没有地窖啊，怎么突然又有风声了 ？OK， 舒服的开局。
We'll be right back.